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今天的游戏时间了。啊，同学们都很高兴，今天我要玩一个什么游戏呢？玩一个输的游戏。人说不行，我要赢，游戏输了就没意思了。我说的输啊，不是输赢的输，而是书本的书。准备，计时开始。你们想搭一个什么样的建筑呢？下大上小。下大上小，就是金字塔形的结构，对不对？差不多。你们要搭什么样的结构？我们想把它一个一个的垒起来，但是看起来现在出了点问题。你看这边现在彻底搭的是一个茅草屋哈，我感觉我现在回到了一个童话故事，叫三只小猪。三只小猪盖房子是吧？我们这样的结构，有一本书不就够了吗？其他几本书，你看，从最底下一本到最上面一本，只有不到6厘米，没起什么作用啊。我觉得下面可以搭两个搭开的，然后上面放一个平的，上面再两个搭开的，一直这样连续。为什么要搭开呢？两个三角形搭在一起，自然中间也会露出一个三角形，对不对？像他们那样。有没有受到一点启发？等一下，你现在变成了一个间谍。我的天哪，快点推了！哎，这边就彻底推倒了，完成了最后一分钟了啊！1分钟啊！请告诉我，究竟在最后5秒的时候，你们这一栋建筑发生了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宝宝心里苦啊。那请另外一位更理性的小同学给我们讲一下，你觉得最后怎么回事？我就想笑这个东西，因为第一天我们太着急了，直接给拆了，上面越来越着急，就砰就塌了。釜底抽薪，结果没想到把楼给抽没了。对。啊，好。请来给我们讲一下，你们采用了什么样的战术、战略、什么结构？我们采用就是搭茅草屋似的，然后这样三角形能既能保证它的稳定，然后还能支撑起更高的高度。也就是说，再给你们几本书，你们一样可以把它搭得更高，是吧？那为什么没有把书再竖起来多几本呢？不是就更高了吗？因为结构不够稳固，所以我们最后用的是一横一竖、一横一竖的方法。所以我们为他们这个很漂亮的小房子鼓个掌好吗？